好，欢迎来到北欧老吴的美股直播频道。今天是2026年2月13号，欢迎大家进入直播间。那么我们今天的直播就从现在开始了，美东时间11点半，计划直播30分钟到12点结束。那么请进入直播间的朋友来确认一下声音和图像是否都没有问题。丽丽朋友已经进入直播间了，你好，请确认一下声音和图像。确认一下声音和图像，没有问题是吧？好的。我们先说一下这个指数，然后分析一下你问的这个苹果。因为这个美国下周一呀是华盛顿的纪念日，华盛顿总统的纪念日，所以说是个假期。那么意味着这个周末就是一个长周末，也就是3天。所以说今天有可能是周五嘛，所以很多人可能不愿意拿的时间比较长的话，可能会在今天选择卖出，所以今天的交易量应该比平时的周五的交易量是大的，所以这点需要注意一下。那么在指数上，我们说过，从这个4835这个起涨点，这是 A 中枢，然后这是 B 中枢，但是 B 中枢因为它这个震荡围绕这个中枢震荡已经升级了，这是一个9段升级的一个中枢，对吧？但是现在呢，这个第9笔呀，因为这一笔，因为上面这个 K 线有包含关系，所以造成这一笔并不能够完整的满足缠论定义。所以如果说市场选择先跌破这个6780的话，就是从这个最高点的下跌延续，对吧？所以说这样的话，就还是第9笔，看它围绕9笔升级之后能不能够起来，现在就是这个的关键。或者说是，如果说周线上也可以给一个大的下跌，周线上给一个大幅下跌，看那就是围绕周线这个中枢能不能够出现一个3买，甚至是拉回来，对吧？那这个空间就大了去了。如果说从这个现在的这个价格砸到这个中枢的上沿的话，是11%，对吧？11%的一个下跌，就是对指数来讲。那么如果说是要跌到这个位置的话，那可能就是比如说这里做一个中枢，然后快速下，然后再做一个中枢再下来，这么走，对吧？所以说现在这个市场相当于在选方向，是要继续往上走，还是说在这里调整的深一点，然后再往上选？现在主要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英伟达财报还没出来，英伟达财报是在2月25号这个月底下周才出财报。英伟达的财报现在市场上在等待的这个非常关键的一个数据还没出来，所以说现在在它财报之前，在这个英伟达财报之前，我估计是不会出现，只要没有什么特别坏的消息出现快速下杀，现在看不到任何的迹象，对吧？所以我们就关注最后这个中枢1小时，关注从这个最高点7002，现在这里其实有一个1小时的中枢的，对吧？它现在其实就是在围绕这个中枢震荡，这是进入段，然后1、2、3、4、5、6、7、8，现在是震荡第8笔，它看它是不是要跌破这个6780，跌破它，比如说在这里可以给你谈一下，它其实起跌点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其实非常的技术，这笔反弹非常技术，刚好是在这个中枢上沿这里。那么现在看这里是不是要先弹一笔，看它能不能回去？如果不回去的话，就会形成一个3卖，然后再杀下来，跌破前面的6780，对吧？所以首先要关注这笔反弹的那个位置，还是说能够拉回到中枢里面去，也可以啊，拉回到这个中枢中轨这里，我们把这个中枢的中轨给它加上，也在这个120小时和200小时均线附近吧，看它能不能拉到这个位置，往下走也可以的。那现在这个主要观察的就是1小时标普1小时的这个围绕它的一个震荡的一个位置，对吧？那么你利用它的位置就能判断这个多空强弱来，只有知道多空强弱，你才好下仓嘛，对吧？现在如果说是空头强的话，比如说是空头下跌的比较强的时候，那你做多就要谨慎一点啊，对不对？有反弹，如果回不去，我先减，出现3卖我先减一减，然后做2买，
甚至做这个盘整背驰。所以这就是利用为什么我们要判断这个它所处的位置跟中枢相比较的原因。好的，这是针对指数，这是我们需要关注的。我们来看一下李立问的这个苹果。苹果最近几天好像是昨天还是前天出现了一个快速下杀，对吧？昨天是出现了一个快速下杀，跌了5%。今天目前是跌了0.84%。它的大结构我们看一下。那么这些都是日线上的价格，把它切换到日线。那么在周线上的话，月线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月线有这么一个中枢，然后月线一个中枢的一个离开，然后这个离开的话，针对月线上这个中枢还没有出现3买，对吧？如果说拉回来不回到中枢是3买，现在这个有可能要拉回来。为什么有可能呢？现在是月线上出现了顶分型了，月线上出现顶分型，然后本月的话又是一个非常长的上影线，本月有一个非常长的上影线，对吧？这是空头砸得非常狠，多头上冲无力的一个明显的一个迹象。所以说这是个你要做多的话要谨慎。我们再往下看周线上，那么周线上的话，从这个169，也就是这个起涨点，它在周线上只有一笔上一笔下，对吧？那么它也可以是下的延续，因为之前是出现过周的底分型，但是这一笔并没出来，它也可以把这个周的底分型给打掉，也就是意味着这个一笔向下延续。如果说这个延续性更好的话，那有可能是延续出月线上回撤一笔的，所以说这个要注意点。那么现在就看这个底分型这个位置能不能够守得住，对吧？守得住的话，那就会出现周线上一笔，甚至再打一个高点。突破288也可能的，所以这就是我们利用多周期来一点点降周期。那么在日线上，现在我们把这个日线的这个结构给它补全。那么这里是出现过一次特殊的结构，就是说这个结构需要重新划分。为什么需要重新划分呢？就是因为它这个回落这一段啊，当下这个反弹是够一笔的，但是它这个回落是不够一笔的，所以说我们就直接延伸到这个。从这个下跌直接延伸到这里就可以了。那么在当下，我们先测一下当时是不是一个所谓的等比例的位置。当时是没有等比例，这个位置是等比例，对吧？它所以出现了一个小的反弹，但是呢，它快速杀下来了，甚至杀到了 1.618 这里。所以当下这个位置是不背驰的，也就是3跟1比较是不背驰的。所以说当时这个之前类似一个微转，这个是比较厉害的。什么时候进？比如说这种3和1比较，你什么时候进呢？是在这个的次级别去进，找它的2买去进。我们可以看一下当下这个位置有没有小周期上出现一个2买，1小时上有没有2买？那么1小时这里不是很明显，30分钟上是肯定够了。你看，这是我们刚才圈出来的，这是一笔上，然后一笔下，在30分钟上有一个停顿，给了一个2买，没有跌破这个位置。然后你再看它前面这个下跌。那前面这里是1个、2个、3个，但是呢，前2个有包含关系，是一个这个扩张的一个中枢。那么这2次反弹形成了一个3脉下来，所以前面这个结构是相对饱满的，对吧？所以到了这个位置，就这不是2次反弹吗？那这个是又是上面这个小中枢的3脉，这个位置又是上面小中枢的3脉，然后又给了一个2买。所以这个2买，如果说你一直盯着这个苹果的话，一直在做它的话，那么这个2买是要尝试的。这个2买是要尝试的，因为前面的结构已经很饱满了呀，再加上苹果的基本面没有大问题的话，那么这个2买是要尝试的。买多买少是一个问题，你买不买是另外一个事儿，对吧？你这个位置即使买1%的仓位也要尝试，因为它的基本面没有问题，没有大问题，然后结构又是一个饱满状态，又给了一个2买，对吧？出现这种情况你要做的，因为你不知道它后面的涨幅是什么样的，这地方买了之后你也不能够测出来它涨那么大，对吧？这是生长过程，所以我们不要去预测它是说只是这个很短的一笔上涨，还是说能够生长出来这么长一段，这是没有人能够预测到的。所以说你在这个位置买不买，就决定了你后面能不能够吃得到。那么现在呢，我们再看一下它现在把这个结构也给它补全了。那么相当于其实它做了2次反弹。那么大结构现在变成这样，从这个288这个下跌，现在如果说以288作为一个
转折点来分析的话，我现在只看288右侧这些，相当于它做了2次反弹，这是进入段，然后2次反弹做了一个反向中枢，你发现没有？现在变成这种结构了，这相当于有了一个反向中枢了。那么现在出现这个反向中枢之后，现在这个走的这段走的太急太快，尤其是在这个昨天这个下杀，也是消息刺激的，应该是啊，这已经分过红了。那么现在就看这一笔的下杀能不能够是要再弹一次再下来，然后给一个3脉结束整个这波下跌，还是说就这一段直接就能杀下来，杀掉这个243到这个200天这里，对吧？那就更差了。所以我们现在关注的重点就是这个280下来这些 K 线的内部，看看有没有可能出现一个内部出现一个相对饱满的结构让你进场。那么在1小时上，我们把前面这个给删掉。1小时是一个123，看到没有？这个3明显是不背驰，现在，对吧？然后这个 MACD 也是下击的非常深，所以说我们现在关注的重点就是这个3的内部能不能够饱满。我们看一下15分钟没有结构，基本上5分钟上的话有结构了。5分钟上这里有一个上下上，5分钟在这里做了一个它的高点在这里，高点在这个位置就是一笔下一笔上。那就没有中枢，那么这里的反弹也不够，这里是够这么一个，这里够一个5分钟中枢，这里够一个5分钟中枢，我们把这个画出来，说它在5分钟上现在是有这么一个中枢了，那但是前面走的是这是最高点下来的，走的比较流畅，尤其是这段走得特别流畅，然后开始在这里做中枢。对吧？所以现在你要想进的话，我的建议是在这个中枢上面要出现3买。怎么出现3买呢？就是在这个中枢上，比如说它拉上去了，然后一个回落，不回到这个中枢来，买这个位置，这是3买。然后它针对前面那个1买的话，还是一个2买，就是一个2+3那个情况。我买这个位置，它可以给你一个等比例，甚至是给你一个这个不背驰的，就3跟1不背驰的话。那么再次回落，我可以再补，然后有一个1、2、3、4、5，所以说或者说是我一个快速拉上去，比如说顶到120均线，然后回踩到中枢里面来，那么这个位置我也可以买回来，对吧？我要看到它强势的表达，这就是在5分钟上我要看它强势的表达。现在如果说连最小的周期，连5分钟上都没有强势表达的话，你是没有办法进的，晓得吧？它可以慢慢的，比如说我弹回到中枢里来了，然后慢慢再往下走，然后再出来2个中枢，以这种方式结束。所以说，为什么很多时候要观察小周期的原因就在这里，就是说，如果说它在小的周期里面都没有强势表达的话，那不可能逆转，它不可能逆转这种下跌的趋势的。为什么要观察小周期的原因就在这里，因为走势都是生长的，我需要从小周期慢慢生长到大周期。如果说连小周期都没有转折的可能性，那大周期就更不可能了，对吧？所以说你现在要做它做多建仓也好，或者怎样也好，都需要这个相对谨慎，因为小周期上没有明显，它虽然说是跌不动了，比如说跌了这么多，我到这个位置跌不动了，跌不动并没有代表转折的意向啊，它需要有转折的那个迹象的时候我才进，它完全可以一直阴跌下去，这样走。所以说我的建议是在5分钟上什么时候给我强势表达的时候我再进。然后再看这个苏珊朋友问了一个 NBIS， 我们看一下他问的这个好像是之前有朋友问过哈，应该是一个做机器人的一个公司吧，还是跟芯片相关的我忘了，但是大家之前肯定是问过这个。我们看它这个结构它这里还出了一个低点，但是这个低点刚刚破了这个 72.5 又回去了，相当于这个的延伸，就周线这个，你看它这个从这个14.09 这个起涨点，现在看的周期是周线，是一个1、2、3、4，其实就是4浪回撤的一个延伸，对吧？之前在这里是出现过一次，在 75.25 的时候是出现过一笔反弹的，而且这一笔反弹还够笔了，但是呢，它又出现了一个4周的一个快速回落，跌破了 75.25， 但是跌破之后又一个快速拉回去。现在又出现底分型了，那么相当于其实就类似一个破底翻，
对吧？这个日线上是有中枢的，一个破底翻又拉回去了，所以现在还是一个4浪回撤，有希望出现一个5浪上涨的一个状态。我们看一下日线，那么日线上这个结构已经很清楚了，一次反弹，两次反弹，然后在这里做了一个日线中枢，对吧？就像你说的，又拉回到中枢里面了，什么时候应该减仓？那么现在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结构，就是说不是说在做中枢震荡的时候，你任何时间都需要这个去卖或者买，而是说在它有中枢了吗？不是，上冲力度衰竭的时候减仓，下杀力度衰竭的时候加仓，对吧？这么一个加减仓的一个动作，这就是我们说一直常说的这个中枢震荡的一个操作策略。但是如何判断衰竭呢？那你需要降低周期的，对吧？现在它这一笔也够一笔了，这是73.52到这个100.04也够一笔了，而且它在这个看这个裸 K 也在这个120均这里，看到没有？120均，然后这个 MACD 开始交叉，但是呢张口还没张开。所以我们要看一下，这6、7根 K 线吧，这一笔现在是够一笔的。所以说，如果说现在周线上是有底分型了，但是这一笔我要看一下它的内部1小时上有没有背驰啊，或者说是一个什么结构啊，对吧？我们才能知道你这里需不需要减。那么在1小时上是3段，1小时一个3段。那么你能够发现这个前面这个上升的时候，这个 MACD 的这个面积特别大，现在面积很小，但是有可能没走完。我们先比较一下这3段的一个空间，看到吧？等比例101.69，就是也就是说它这个现在表达还不错，就是这个后面这段的 MACD 现在表达还不错，它完全可以再往上走一走，对吧？而且它也在这个看裸 K， 也在这个120均和200均上面。所以现在这里如果说能够再往上拔一拔，看能不能到101.69。如果说你那个仓位不大，然后又买的比较低，位置比较低的时候，你可以再拿一拿，看能不能够到这个等比例这个位置101.69的时候，再看它有没有向下的一个。但是现在目前是被这个120天。如果再往上走，你就看这个中枢上沿的这个位置103，对吧？就是这些力度一定要有，那这个 MACD 必须得张口张大。MACD 想张口张大，意味着小周期上才需要有力度才可以。现在小周期这个表达还凑合，但是呢，毕竟面积没前面大，然后高度也没前面高，也就是说这段容易出现背驰，所以说101点或100附近吧。现在已经在100附近，今天的最高点是正好到了100，对吧？所以说就是这一笔的内部，你要看它，如果说出现背驰的话，把这个给它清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笔的内部，它的这一笔的内部，我们看这里是有过一堆 K 线，超过3根的一个在这里并排，说明有中枢了。然后这里现在有3根，说明也是。应该是5分钟上有2个小中枢，或者说在做第2个中枢。你看这里是有一个中枢，对吧？没问题啊。然后这个离开很强，说明5分钟上最后这段的这个 B 是可能没被持的。我们可以把这个5分钟中枢先画出来，然后比较一下5分钟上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进入段离开段，对吧？哦，也是一个等比例。5分钟上这个离开到98这个位置刚好跟进入段是一致的，所以为什么弱的原因就在这里。对吧？它没有冲得上去。现在观察就是5分钟上，它有可能是，现在这笔回落是不够的，但是这个爬升还是弱，有可能是还要跌破这个位置，造成这个针对这个的话，可能会有一个给你一个小300，然后在这里做一个中枢，看它能够再次拉升。所以就看你现在，想不想卖，还是说你的那个成本。如果说不想卖的话，就看它在这里。如果说这里比上不去的话，它是先选择往下走的话，那你就等待这个300。但是呢，它如果说那个非常差，或者说这个砸的比较狠，有可能就被砸过来。所以说，我的建议是现在这段太弱了，它完全可以在这里做一个小中枢再下来，对吧？那么，然后这样构成5分钟上的回落那个300。所以说，你如果说有的话，现在就可以减一点。然后等待它这里什么时候给一个300，我再买回来，甚至是再打一个中枢，这个再打一个高点，或者说在这里做中枢，你也有机会再买回来的。但因为它现在
这一笔的表达是弱的。当然了，你说它能不能够在我们那个分析完之后慢慢爬上去呢？当然也可以啊。如果说爬上去的话，那就突破了那刚才我们说的那个等比例了，就是这个5分钟账进入段跟离开段等比例那个位置98。如果说能爬上这个位置的话，那你要就看更小周期。现在看的周期是5分钟，也就是说1分钟账这里要有一个1、2、3，对吧？所以说，这个需要观察的更细了，就是1分钟和5分钟结合。那你其实，如果说仓位不大的话，可以先减一点，等待这个回落，做这个3买，然后再加回来。然后如果说上去了力度不强再卖，如果说能够再次突破前面的高点，就多拿一拿。其实做交易就这么点事儿，就是力度弱了我就减一点，力度强的时候我就多拿一会儿，其实就这么点事儿，只不过就是看你做的哪个周期的。还有就是说你的对这个公司的基本面的了解程度，你敢不敢买，下来的时候敢不敢买，上去的时候敢不敢卖，对吧？你只有这样才能够利用这些差价操作把这个成本降下来。好了，这是针对这个 NBIS。然后再看 Sherry 朋友问了一下 Coinbase 的话，应该是昨天出的财报，对吧？昨天出财报，然后现在目前是上涨了17%，还是不错的。我们看一下大周期上，这个也是之前分析过几次，但是它一直是怎么说呢？因为比特币的原因吧，大家都知道现在比特币主要是比较这个，因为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川普的政府那面没有针对比特币更多的这个信息出来，比如说政府是不是要买啊，还是说推一些跟比特币相关的法案出来，现在都没有，所以说比特币承压的厉害。然后所谓的什么 Digital Gold 也没有，那个数字黄金也没有出来，炒了半天概念也没炒出来，所以说造成现在跟比特币相关的都是相对承压的。那么针对这个 Coinbase 的话，因为 Coinbase 想把自己打造成一个虚拟货币的亚马逊，就是说一提到你想买虚拟币的话，那就他就想让用户到他的平台上去买，而不是去什么那个Binance 啦，或者去什么这个其他的虚拟币平台去买。他想打造成这么一个平台，那个散户也好，机构也好，都到他的平台上来。他是想做这么一个东西，而且他 Coinbase 做的好的地方就是它的监管做得特别好，它跟那个政府的监管方面，它这个做得非常到位，所以很多机构愿意把自己的比特币放在它的平台上，这就是它的一个优点。但是在结构上的话，我们看这个结构，之前是这里出现过一次回落，月线上出现过一次回落，也就是2买，前面是1买的话，这是2买，但它这个上涨只有4根 K 线，不够一笔。对吧？不够一笔之后又被砸过来了。你如果说那个模糊的分析的话，如果说这是一笔上，然后这样话算一个中枢，可不可以呢？其实没有太大的问题。也就是说，我们之前说过，这个的这个就是说从1分钟一直递归到月线，这是一个模糊的递归模式。这是一个模糊的一个模式。不是说递归是模糊的，而是说我从月线到次级别是周线，周线的次级别是日线，日线次级别是1小时。这个用区间套的方式是一个模糊的一个模式。如果说月线上没有这个一笔的话，那在月线和周线之间的某一个周期是够一笔的。所以说这里其实是有一个中枢的，但只不过就是它是处在月线和周线之间的一个中枢，但是我们这些交易软件或交易平台是看不到那个的，对吧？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时候你是想把它看成一个中枢，但是它不够一笔，严格定义的话是不够一笔的，这就看你自己的一个方式了。如果说严格定义来的话，就是一笔上一笔下，现在是有希望形成一个月线的一个2买，这里就没有中枢了，在这个月线这个图形上是没有中枢的，但是它的小周期上是有的。那么看一下周线。但是周线上的话，我们看一下结构，从这个 31.55 到这个444，这个结构是饱满的呀，它是一个中枢，然后这里做了第2个中枢，然后打了一个高点。但是呢，针对这个中枢还出现了3买，针对第2个中枢还出现了一个3买转2卖这么一个模型，这个结构其实是饱满的，对吧？就是它可以结束了。那么我现在就观察这个右侧。
从444.65下来这段，但是你目测这3段，这3太长了，跟1比较不背驰，而且这个 MACD 下跌的特别深，就是现在就是看它这个3什么时候结束，然后可能给你一个4的反弹，比如说杀到这个120周线这里，杀到这里，然后再给你一个下，就是1、2、3、4、5，对吧？但是因为它这个空间是比较大的，因为结构这个图形是周线上，从现在价格到120周的话是42%，空间是有的，就是看你想不想做这个40%左右的一个空间，甚至是当然了，你也可以从这个 MACD 从这个最高点这个次高点测一下，刚好 0.382 也是这个120周这里，对吧？它当然也可以到 0.5、270，甚至到300，但是我们是不知道的。但是最浅的话，如果说能杀到这里的话，这个是空间是够的。那么再看一下日线，也就是说最后这一笔能不能够结束？现在是有希望，因为本周是出现了一个这个单 K 有希望是一个单 K 反转的一个 K 线。就这个 K 线呢，下影线非常长，然后 K 线实体是相对的比较小的，是这么一个 K 线，有希望出现一个反转的这个迹象。看一下这个日线上，那么日线上，也就是我高量这一段。那么如果说你要是用这个同级别分解的话，那就是这里有一个大中枢，这是进入段，然后这是一个离开，然后这个离开的话，也有第2个中枢，这是一个中枢，然后这是一个中枢，相当于一个趋势下的一个结构。这是这个同级别分解。但是如果说用非同级别分解的话，那就是这样一个结构。那么我这里只有一个中枢。很多时候你怎么选呢？就是为什么要用这个里要用同级别分解，那里要用非同级别分解？为什么呢？就是非同级别分解的好处就是这个简单化，让这个结构更简单。这禅师在文章中说过，同级别分解吧，有的时候它是经过这个中枢扩张的，它复杂，你分起来可能比较麻烦。非同级别分解的好处就是我能够定位到某一段，我只关注这一段的一个结构有没有完成，这样的话会让你的分析起来简单一点，这是禅师说的。那么这就是为什么我有说，但是很多时候你把这2个结合起来可能更好，就是同级别分解跟非同级别分解结合起来。那么就是又看是2个中枢了，然后一个下，现在是可能走 C 段，也可能是这个这种结构。那么这个看它内部也有结构了，有一个中枢了，是不是也要结束了，对吧？所以说重点还是在这个中枢里面来。如果这样分析的话，我们看一下，从这个402这里下来，那么402下来的话，好，刚才那个丽丽还问了一个比特币，但是我没看到，因为最好是打那个汉字，打那个字母，有时候打汉字的话，我是会那个漏掉。那么赶紧先分析一下这个，把它结束了，看有没有时间。那么现在这里是做了一个中枢，对吧？有一个中枢，现在又出现了这个，你看它在小周期上肯定是有一个背驰的。就这段是有一个背驰的结构，然后出现了一个底分型之后再往上走，所以现在这里看它能不能够弹回来，然后你可以从这个起跌点看它能不能够到这些相应的位置，到这个位置之后，如果说还是回不到中枢，那就会形成一个3脉，所以你这个位置可以去尝试做这一笔反弹，因为空间是够大的。那么前提是139这个位置不能够被跌破，跌破的话，那可能就是这个往下延续了。那么我们现在赶紧测一下这个针对这个中枢我的进入段跟离开段。进入段、离开段，它是背驰的，它没有到等比例，等比例在92呢，对吧？杀到92是跟前面这个进入段是背驰的，是等比例的。现在没到那个位置就出现反弹了，说明这个结构它背驰了，对吧？有希望有这个出现反弹。所以说你如果说手里有这个Coinbase， 如果想进的话，现在又出现底分型了，然后前面又是一个小周期上是有背驰的，那这个位置是可以尝试的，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说要跌破这个139.36的话，那就坚决止损走人，因为你不知道下面是不是要延续到我们刚才说那个等比例的位置，对吧？好的，还有1分钟时间，我们最后看一下这个比特币。比特币的话，今天是出现了一个快速的拉升，但是呢还是弱，就是说这是一个中枢，这是第2个中枢。针对第2个中枢，我们之前说过这个4小时，我们上一个周一分析的时候，好像是我说过这里是有期望出现过，当时是出现过一个2买的，就4小时的2买，但是呢没扛住。这个4小时的底分型没扛住之后，它又向下一个延伸，所以说
出现底分型之后，能不能够出现一个反弹一笔的话，这个没办法预测到，你只能是一步步去跟踪它。破了的话，你就先出来，先止损；上去的话，那你就拿到了，对吧？所以说这个东西是没有办法预测到，没有人能够告诉你啊，我这个位置进了100%能够出现一笔，没有人能够做到，所以说这个是没有办法预测到。那么现在这里是出现过一次底分型，也出现过，这是第3次了，或者第4次。这1、2、3、4，第4次出现底分型，终于反弹出来一笔了。现在这个1小时的反弹一笔终于出来了，但是呢还是弱。这反弹出一笔出来之后还是弱，你看这个 MACD 并没有张口张得很大起来。如果说这样的话，是不是要在4小时这个周期做了2个中枢？这是 A， 然后在这里再做一个中枢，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上下上，看这个上能到哪儿？看看是马上又要周末了。如果说周末有一些刺激，能不能够到120这个均线这里？那还是3段，那这样的话就是说还是 B 中枢，之后能不能够下来？但现在我不建议你往里追了，或者不建议你加了。如果说在这里加的话，就继续拿；如果说能够到120均这里的话，先减。那我们先比较一下这3段。如果说给一个1、2、3的话，哎，刚好是在120均，看到没有？等比例在77371，刚好在120均这里。所以更加有可能，但是我现在还是不建议你追啊，已经是到这里，它完全是可以直接掉头往下走的。所以说有的话继续拿，如果说能够到这个位置减，但问题是有可能这个位置是在周末出现，那如果说我们做 ETF 的这种的话是没有办法参与的，所以说就只能扛了。如果说有的话，说现在整体来讲，虚拟币都是偏弱的，所以说你要做的话，仓位一定要控制住，要小一点仓位，有盈利就赶紧跑，而且没有出现明显转折的时候，你如果说 ETF 拿的也行。因为你能扛得住啊，你像那些合约那些它是扛不住的，带杠杆直接就给你拉爆了。好的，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就只能讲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参与。